家好，欢迎你来到 X 教会。转眼间，我们已经进入了2012年的最后一个月份。如果今天是你第一次或者第二次来到 X 华语聚会，聚会结束后别急着离开，我们要邀请你到 Espresso 新朋友招待厅，好让我们更加的认识你。你好，我是怡希，欢迎你收看这一集的 XTV， 让我带给你12月份的最新资讯。12月7日，家庭小组将聚在一起共庆冬至。家庭小组聚会将在晚上8点开始，地点是在苏棒一带。如果你还未参与任何的家庭小组，我们要热情地欢迎你。到时，让我们一同来共餐、享乐及团契。聚会结束后，请上任何一个带有 name tag 的领袖询问详情。约定你，到时见哦。X 教会将在12月2日与 Summit 二楼举办一个特别聚会，来发行我们教会的最新专辑。时间是在下午5点，主要语言是英文。让我们以期盼的心来出席这个聚会。除此之外，我们也会在12月25日举办一个圣诞联合聚会，时间是在早上10点，地点是在 SPCC。当天将会有精彩的表演，也备有华语翻译。记得邀请你的朋友还有家人来一同庆祝这个圣诞，到时见哦。今天的报告就到此为止。如果你不记得刚才的内容，你可以浏览 X 华语聚会的面子书，再次观赏这一集的 XTV。 临走之前，别忘了索取一张 X 华语聚会的资讯卡送给朋友，并邀请他们来下星期的聚会。祝你今天在 X 教会有个美好的经历，神祝福你。2月7日，家庭小组将聚在一起共庆冬至。家庭小组将聚在一起庆祝冬至。冬至。我去喝酒了。